的财产的这个概念，没有财产权。对，对。对这就是我的这个概念。好，谢谢北京陈先生啊，介绍的你们小区的情况啊。我们现在时间不多了，还有两分钟的时间啊，我们简单的再请几位听众呢再发表他们的看法，然后请舒先生呢，还有两个问题我还问你哈。好，下一位山东的张先生，你好。你好。好，张先生，请讲。对，区税收民主，这是不可能的。现在的政府控制间。这么多个你研发都通不过啊、是不可能，我不相信，我就说这些吧。啊，谢谢张先生发表的看法哈。那么现在请辽宁的关先生发表看法。关先生你好。Your operator. 啊，那个关先生已经不在线上了。好，那么下一位是江苏的刘先生。刘先生还在线上吗？啊，看来已经不在线上了哈。舒先生，我有两个问题呢要问你哈，就是这个社区啊管理这个过程当中呢，就是也是这个业主啊民众啊培养这个民主意识的过程，是不是？因为我听你以前说过啊，这个民主呢有很多人有误解，以为民主哈就是多数人的这个意见，按照多数人的意见去办就是民主，但是多数人的意见有时候并不是正确的，你怎么看这个问题？没错，其实在中国目前对民主的了解还是停留在一个比较初始的阶段，大家认为多数法则，少数服从多数就是民主，其实不是这样。现在民主是有两个理念，一个是多数法则，另外一个就是要保护少数人的利益。我们中国的民主往往是多数人强奸少数人的利益，就是多数人的暴政。这一点在社区的治理过程当中也经常有发现，比如说多数人同意把一个很有噪音的一个东西安在一个地方，大家表决就同意了，就欺负了那些离噪音很近的一些居民。所以实际上这些东西在国家治理层面也会出现类似这样的问题。那么正好在社区当中，在小范围1000个业主当中能够处理得好，那么我们中国就能够处理好。全中国人民需要一个三峡，那么怎么样保护三峡那个地区人们受到的损失，怎么样赔偿的问题，其实小到社区大到国家是一回事。嗯，另外一个方面呢，就是当然了，这个说起来呢，这个少数按照多数人的意见去办的哈，这个听起来呢，不也是并不总是合理的哈，对，我们以前呢，多数人的暴政是大问题。以前这个毛泽东呢说过呢，就是他一直是主张是民主集中制，少数服从多数，但是呢，他也提出了矛盾的另一面啊，他说这个真理呢，往往在少数人手里。看来这怎么样？这个使多数人的意见呢成为正确的意见，而不像你，而且避免你所说的就是多数人对少数人意见的这个强奸哈，这种避免这种情况看来是很重要的哈。我给大家举个简单的例子，西方民主宪政的国家有违宪审查制度，也就是说，当议会通过的一部法律侵害了公民利益的时候，公民可以申请违宪审查推翻议会的法律，这就是一个老鼠吃大象的这么一个规则。在中国没有这样的制度，但是在物权层面，我想告诉大家，今后业主大会和业主委员会已经不可能欺负业主利益了，单个业主可以根据《中华人民共和国物权法》第八十九条第二款，请求人民法院撤销业主大会和业主委员会的决议。我本人就把我们小区业主委员会诉上法庭，就成功的撤销了业主委员会的决议。所以大家可以看到，在中国的物权层面，我们已经有了违宪审查制度，这是中国宪政走的重要的一个尝试，只是在物权层面。但是相信中国很多仁人志士在争取我们国家违宪审查制度的建立，我相信我这一辈子一定能看到。也就是说，将来有朝一日全国人大做出的法律侵害公民利益的时候，中国一个普通公民都可以请求宪法法院撤销全国人大的决议。那么在改革开放的这个过程中啊，中国中央政府呢把这个财政收入的这个方式呢做了改变啊，比如说在从中国共产党开始执政一直到70年代后期哈、到80年代初期，都是实行一种就是这个利润上缴制度，国有企业呢要把它的利润呢无条件的上缴给地方政府或者是中央政府。那么表扬先进的企业，先进的企业呢总是说，那表扬的总是说这个有一个指标，就是上缴利润是多少多少、
是没有税的。那么你以前我记得你说过啊，就是这个在朱镕基时代呢，把这个上缴利润呢改成了税收制度。这个税收制度的改革呀，就使企业的职工、各级的领导产生了一种纳税人这种观念哈。这个纳税人的意识呢，对于整个社会的进步是不是有推动作用呢？你认为？哇塞，这是根本的推动啊！其实大家都知道，我们国家过去普天之下莫非黄土，所有中国的东西都是皇帝的。皇帝辛辛苦苦的管理这个国家，打击倭寇，打击外来势力，还要平定内乱，其实他也很辛苦。共产党确立了这个国家以后，他不愿意走资本主义，他认为自由的市场经济会产生很多问题，因此他把所有的国家的生产资料全部控制在政府，控制在执政党手里，然后所有的工厂都在政府和执政党的手里底下运转，然后挣到的钱全部用于国民的这个发展。但是发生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腐败，对吧？因为所有的生产资料都在你那儿。另外一个问题就是效率低，因为每一个工厂的经理他们都没有什么兴趣挣钱，无所谓，挣到了钱也发不了奖金，也工人也没什么好，他就是在完成一项工作。因此我们国家在邓小平在世的时候不得不进行了市场经济改革，特别是朱镕基先生彻底的解决了中国的这个废改税问题，就是告诉政府从今以后不许再收费，只能在人大授权的范围内去收取税收。大家记住，税收不是政府定的，是人大定的，是人民定的，是人民用于制定用来管理自己国家的一个交大家分摊的一个责任。而过去像我们向政府交税，那好像是政府的佃户，好像政府在养了我们一样，其实不是这样。所以我想说，我们每一个小区的业主每个月交几百块钱给物业管理公司，我们不欠他们什么，我们完全不欠他们什么，我们每个业主交的钱放在一起，让他们来帮我们花，管理好这个小区。这个相当于我们全国纳税人交了几万亿的税收交给温家宝，让他帮我们花，花得好你就继续干，花不好你就下台。我们怎么让你下台？将来我们也可能通过直选的方式下台，也可以通过人大的方式，这些政治制度我们国家会慢慢改善的。谈到这方面呢，我还有一个问题啊，就是在过去的几十年里呢，中国中央政府啊和高层领导人经常说，每次比如说要涨工资啊，或者说这个提高全国职工的待遇的时候呢，都是这样说，说这次啊中央在经济并不太富裕的时候，还是拿出了几十亿元给我们职工呢涨工资，经常说我们拿中央拿出多少钱给老百姓涨工资，或者什么用于什么什么方面，这个就感觉上呢，从中央领导人感觉上，这个钱呢是我们中央拿出来给你老百姓的，所以说那个时候的观念和现在呢似乎就有所不同。那么现在呢，温家宝是提要这个和胡锦涛都说过大体内容，就是说要让人民生活的更美好啊，不是是更体面呢、啊、让人们工作的一个更体面的、啊、这样。你认为这从这个以前的这个中央的说话的口吻到现在这领导人说话的这些新的一些提法，是不是反映出他们的这观念意识也在发生变化呢？对，我们还有三十秒的时间啊。对，其实中国共产党的变化实际上在十六大江泽民的报告当中强调，要党的意志要经过法定程序成为国家意志。在之前共产党实际上掌握了国家所有的资产，因此他们说中央拿出钱来就是中共中央拿出钱来，其实他们没想明白，这是全国人民的钱，教他们花，让他们代理全国人民花，让全国人民信托他们花这个钱。但是当今这些政府已经完全明白，涨工资也好，那也是全国人民的钱，让全国人民生活得更富裕是要靠制度，是要开放市场，是要搞活经济，是要走中国特色的社会主义市场经济道路，而不是政府在拿钱。谢谢苏先生哈发表的这些看法评论哈。听众和观众朋友，由于时间关系呢，今天时事大家谈的讨论呢只好进行到这里了。非常感谢中国人民大学社区治理项目的研究员树可欣先生来参加今天的节目，也感谢您的参与，积极参与。不过再次提醒大家，除了通过广播和卫星电视接收美国之音的节目之外呢，您还可以登录美国之音的中文网站，以现场视频来收看我们的节目。我们的网址是 www.voachinese.com。由美国之音和台湾中广新闻网联合播出，每周日邀请在美国首都华盛顿以及在台北的两位学者专家，就政治、
经济、文化、教育等各种两岸最新的热门话题，和听众观众们进行现场讨论，为海峡两岸听众观众提供一个理性客观的讨论平台，促进两岸人民之间的互相了解。